们往生到极乐世界是什么身份？我想大家都很关心。那阿惟越致，又作阿毗跋致，这都是梵语音译的，翻成中国意思叫不退转，是菩萨戒位之名，居弥陀要解，这就是欧耶大师说的啊，阿毗跋致，此云不退啊，不退有三种，第一个位不退，入圣流不度凡夫，小乘人就得到了。那出国以上，虽然是出国，啊，小小圣，他是真的圣人，啊，他入了圣流，真佛弟子，他不堕凡地。这经上跟我说的很清楚，他没有离开六道轮回，他决定不堕三恶道。那人间寿命到了，他升天；天上寿命到了，他又到人间来。天上人间七次，他就证阿罗汉了。证得阿罗汉之后，不到人间来了，就脱离六道轮回了。啊，脱离六道轮回，就是离究竟苦，啊，离苦得乐。啊，究竟苦是六道轮回啊，他脱离了。我们不知道啊，以为六道还不错。啊，不知道六道是究竟苦啊，所以不想处理啊。啊，知道这是究竟苦，极乐世界是究竟乐，你决定是想离苦得乐。啊，不知道迷惑了。苦中作乐，不想处理呀，大错特错，这个事不能干的。啊，那么第二种呢？行不退，行不退是菩萨，菩萨不会退到二乘，那恒度生。啊。菩萨慈悲心重啊，不忍心看到六道轮回这么多众生啊，在这里受苦，自己也不晓得啊。菩萨总是教化众生，不度二乘啊，二乘是只度自己，不度别人，叫自了汉啊，声闻缘觉。他也度众生，教化众生，他不是主动的。啊，他是被动的。他跟这个众生有缘，他度他，他帮助他；跟这个众生没有缘，他不理他，不像菩萨。菩萨对众生是做不勤之有，只要你跟菩萨遇到的，就算是有缘啊。过去有没有缘没关系，菩萨总不会舍弃你啊，总是会要你啊。这个就是心不退。第三个呢，念不退，念不退是化身菩萨。
化身菩萨只有一个目标，念念去向无上菩提，萨婆若海就是一切种智。一切种智就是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。那谁证得的？妙觉如来证得的。那这是说，你是譬如极乐世界十宝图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他们念念是究竟过去啊，就是这里讲的心心流如萨婆罗海啊，如来究竟圆满的智慧，这个智慧是自性里头本有的啊，也就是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了五句话当中的第三句，何其自性，本自具足啊，本自具足就是萨婆若海，无量智慧，无量德能，无量相好，一样也不缺。他没有缘，他隐不现，什么都没有，空空如也。有缘他就现，现不是生，隐不是灭，所以他不生不灭。那隐现自己没有起心动念，众生起心动念啊，众生有感，他自自然然就有因啊，像敲鼓一样，大扣则大鸣，小扣则小鸣，不扣则不鸣啊，不扣不能说鼓没有声音，扣也不可以说鼓有声音，他的微妙是六道众生无法想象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